少林寺，以禅宗和武术称雄于世，隋唐时期已具盛名。到了宋代，少林武术已自成体系，风格独绝，史称少林派。少林禅学、少林武学目前已广为人知，而知道少林医学的人可谓凤毛麟角，禅、武、医构成了少林绝学的精髓。它不仅是少林僧人的最高境界，也是中华民族的文化瑰宝。自建寺以来，少林寺屡遭战火涂炭。北伐时期，军阀石友三率部纵火数日，使少林寺遭受了灭顶之灾。那么，仅存在白衣殿壁画上的那些少林传统功夫，是不是已经失传了呢？现在的少林寺还有真功夫吗？带着这些疑问，我们来到了神秘的三皇寨，走访在此潜心修行了多年的德建禅师。是德建，号合一，少林无孤伦派禅武一第四代传人，1988年拜张庆鹤为师，学习少林禅学、武学、医学。1990年又拜少林寺第30代住持释素喜为师，赐法名是德建。同年在洛阳白马寺受了三坛大戒，是目前少林禅武一的代表和唯一的传人。少林禅武一的第一代传人是清朝末年的无孤伦，他5岁出家少林寺，拜湛魔为师，取法名寂勤。寂勤从此一练40年，不仅得到了新一把真髓，还学到了少林各种嫡传拳械及功夫。同治末年，寂勤为躲避清廷加害，按寺规他打出山门还俗，并带走了古传少林拳法秘籍，后将绝技传于其子吴山林。20世纪30年代，真旭和尚任少林寺监院的时期，曾把第二代传人吴山林请到了少林寺教拳3年。起初，吴山林将新一把的一些架势传给了一些武僧，他后来发现这些武僧中有武德不良之徒，就愤然离开了少林寺。行信法师俗名张庆鹤，1950年拜在少林寺下院住持纯全和尚门下学医，1951年师父把他送到了吴山林门下，从此他就跟随吴山林学习少林功夫。行信法师跟随师父练了20年，才得到大师的衣钵传授，他将新一把已经练到了炉火纯青、随心所欲的境界。中国禅武医文化
起源于嵩山少林寺。自古以来，少林僧人都是禅武医三修结合，以禅修心，以武养身，以医调病，禅武医三者相辅相成，对于出家僧人来说是一种正确的修行法门。德建法师是隐居深山，不求闻达，甘于苦行僧生活的潜修者。这位禅武医第四代传人直面世人，谈禅论武说医，给人以亲切感、神秘感。他又融真实和权威于一体。千百年来，少林寺以其特有的禅武医文化，散发着无穷的文化魅力。练武是修禅的法门，如同行禅一般。练武时，专注于手、眼、身、法、步，而达到万念尽空的境界。以意导气，以气引力，以力催形，以形养神，以神见性，是天人合一的健身修心之道。在少林拳法中，柔拳、心一把、罗汉拳都属于上层功夫。当禅与武两者融会贯通时，武功也就自然能达到超乎寻常的境地。中国人创造了禅宗，禅宗文化融合了儒家之中正、道家之虚静、佛家之空灵，特别是结合了中国天人合一思想和孔子的心斋思想，对中国文化产生了巨大的影响。禅宗独特的顿悟理论和修持风格，曾对中国人的价值取向、思想感情和思维方式产生了深刻的影响，以至于在一定的意义上来说，不了解禅宗也就不了解中国佛教的实质，也无法了解唐宋以后中国文化的精神走向。达摩东至，在少林寺初传禅宗，修行心法通俗简洁，深合中国民族文化之特征，特别是禅宗的简洁，只需一云一波，顿即空山，便可立地成佛。加之有丛林制度，能使其自食自立，这些对佛教在中国的生根乃至弘扬都是居功至伟的。有不少想学禅的人总爱追根究底地问很多关于禅的问题，他们觉得在没有登山之前，想要先知道山上有什么东西，是不是值得登上去看看？山上的景物是不是能够引起他们的兴趣？而禅师们总要告诉他们，禅的内容可以用吃百合做比喻。你如果没有吃过百合，无论怎样将百合的形状、颜色与味道向你形容和说明，真正的味道你还是不知道，一定要你亲自尝过之后才能知道。古往今来，
禅师都是凡人，他们在世的时候是没有神迹的。历史上伟大或者平凡的每一位禅师，他们大都活得坦坦荡荡，高高兴兴，真真实实，轰轰烈烈的。所以进入禅智的人都会有一颗光明的心，有庄严伟大而淡泊宁静的内在，这就是禅心。禅绝不是简单的夫坐而坐，凭空幻想，而是人在平凡的生活中，甚至在动乱中，持之以恒的对个人的品德、才学、心性进行修持，在宁静空灵的状态下，人体的生灵之气与大自然的浩然之气融会贯通，而呈现出生命之尊贵及宇宙万物之自在的体悟。尤其是在现代社会，人常为一些困惑、压力、动乱所烦恼，生命也很难有宁静和尊贵了。因此，现代人比以前的人更需要禅。德建禅师说，他对赵朴初先生的几句话颇有感触，提倡人间佛教启迪智慧，净化人心。朴老生前对少林寺题诗中有句：是禅不是拳。德建认为，少林功夫不仅仅是流于形式上的表演，施拳弄棒，练得四肢发达，最重要的还是内在的修养正悟。禅武密不可分，它是少林历代禅师的精神文化遗产，是高超的艺术，要用心领悟。德建禅师说，要渡人先需自渡，自我的觉悟修养不完善，谈何利及他人。传说禅宗达摩初祖在少林面壁9年静修，他不是让我们都像他那样
去面壁，而是留一份精神和意志给人以启迪，让人们生活得更趋完美和幸福。德建禅师说，禅本自然，不可解，不可说，不立文字，不离文字，不妄造文字，即所谓的教外别传，以心印心。德建禅师认为，在有限的生命历程中，读好一卷书足矣。眼前脚下无不是道，要珍惜眼下的分分秒秒。说话要说出一种境界，做事要做得圆满周详。当你从这日常生活中的一言一事中体悟到什么，那个字不要说出来。禅不可说，一说即破。德建禅师有几句口头禅，比如像眼前脚下，一切随缘，无常变化，变化无常等等。他既然选择了少林禅武衣，为此他注定要舍弃常人所梦寐以求的许多许多。中国武学也源于少林寺，有天下武功出少林之说。据少林寺内部流传下来的拳谱记载，少林功夫套路有708套，动作和套路讲究动静结合，阴阳平衡，刚柔相济，神形兼备。其中最著名的是六合原则，手与足合，肘与膝合，肩与胯合，心与意合，意与气合，气与力合。在少林寺有禅武同源，禅拳归一之说，因此少林武功参正禅机，技真上乘，首先是哲学审美的上乘，其次是科学功夫的上乘。在佛门眼中，参禅是正道，拳勇一类乃是末技。僧众们不过是借练功习武，达到收心敛性、顶虑入定的目的。武术和功夫在少林武功内部也是有分化的。一般来说，少林武功传下来的主要有三支，传到德建的是属于少林南院这一支，是遵循传统少林禅武衣的路子。其他分支呢，多走上了竞技武术的路子。目前传统少林功夫在申报联合国科教文组织人类口头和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作，此项遗产所要求的少林功夫不是目前社会上流传的那些规范化表演性的竞技武术，而是成绩困难濒临灭绝的传统少林功夫。这些武功和招式，我们以往
只能在少林寺内的白衣殿壁画上见到。而德建禅师和他的师弟吴南方所继承的新一把，正是这一传统少林绝学的精华。在德建禅师所收的为数不多的弟子中，已有几个人学了七八年，终因各种原因先后离开了他。毕竟如果跟着德建，就意味着要长久的潜心苦修，远离那些竞技性或商业性的比赛和表演，很难有什么出头之日。德建禅师说，练武功不是为了打斗，而是练德，这是无上禅，不可说不可谈。新一把就是禅拳，首先要把握自己，才能把握住别人。少林寺禅武衣是相辅相成的，少林功夫首先是练心练意，心和意练好了，才能驾驭高深武功。清晨，德建禅师和他的师弟吴南方就在嵩山少室山碧细峰的绝壁之畔演练少林武术，一招一式莫不像少林寺白衣殿壁画上的罗汉活现人间。他们演练的功夫是少林武术中的新一把。德建禅师对心一把的理解是，心者佛也，意者禅也，把者功也，禅机即是气机。达摩西来无一字，全凭心意用功夫。要把各种功利性的杂念摒除，无欲则刚，真正的功夫在于把练武修禅行医生活化，
要在这些运动过程中体现人类生命中最积极的状态，在悟禅中达到一种最美好的境界。心一把，又名除觉头，是少林寺僧人千百年来自耕自种，自食其力，在田间劳动时受锄地、掘土、摇辘轳等动作的启发，悟出的一门上乘功法。他试法简单，讲求实用，而不上花架子，是练心、意、力、气的无上妙法。有道是：练拳不练把，等于瞎胡打，宁教十趟拳，不教一个把。把指的是心一把。少林心一把历来是少林寺武僧们所渴望学到的护法秘籍。由于此法势狠招毒，绝妙无比，加之得法不易，所以历来秘不示人的。即使是少林寺弟子传授时，也是慎之又慎，反复甄选。德见禅师说：“道本无相，弘之在人。”练心一把时，要明三节四梢、阴阳五行六合，先将气调顺，排除七情六欲，演练要来回一线，不受场地的限制。主练心、意、气，兼练下盘、轻功和身法、步法。心一把，变幻莫测。身随意转，可应万变。发劲以张滚为主，起落反侧，身百节连贯，滚身而起，内提外随，内外合一，竖身劈打，如龙腾虎奔之势。心一把练到高深境界，已不宜再与人动手争胜了，因为它使的都是内力，伤人于无形之中。所以武德不佳之人不能练心一把，否则伤人伤己，大为佛门慈悲之心。心一把实则是练气练柔劲，旨在行气入魔，充实机体，达到动显于外，点化千军，静敛于内，驱病健身。明末至今，少林寺出了上百位的名医，都是文武双全、内外兼修的高僧。少林医学的产生渊源是什么呢？其一，少林僧众在研习佛法的同时，亦对随之而来的医学知识不断地加以学习、验证和应用。其二，少林弟子在承袭禅宗一派禅定打坐、开智生慧的同时，由于长期坐定，亦随之带来一些身体器官的损害和病变。这就使得少林僧众在修禅坐定的同时，研习医理，对自我进行调护。其三，唐末五代以来多有战乱，少林僧众不断受到侵扰，于是习武强身，御武护法，势在必行。其次，中华传统医学博大精深，有神农尝百草而知医理，李时珍采百草而著
《本草纲目》。中草药于传统医学中占有极为重要的地位。少林一带山清水秀，尽得采摘各味草药之便。其五，禅宗子弟常求于禅定中反观自我，即是在精神上对自我的反观，亦是从机体上的反观，于入定中考察人体经络气血原理，以求天人合一，忘我无我。其六，历代武僧习武，如要达上乘武功，须知人体脏腑血脉之理，如此为通医道奠定了基础。少林医学正是在此诸多背景下形成发展起来的中华传统医学中的独特一支。少林禅医之主要行医方法又是什么呢？少林禅医之主要行医方法有三种。一是气化疗法，禅医与传统中医理论一样，认为怒则气上，喜则气缓，悲则气消，恐则气下，寒则气收，湿则气泄，惊则气乱，忧则气滞，劳则气耗，思则气竭。气随百病，百病发于气也。所以知禅机即可治病理。二是药物疗法，深山藏古寺，碧溪锁少林。丰饶的土地蕴天地之精华，为少林历代名医采摘百味之药提供了便利条件。中药百味大体可归为辛、酸、甘、苦、咸五大味。长期以来，少林医学中治疗跌打损伤、骨科、内科之多种良药，或煎服，或膏抹，或点滴人体窍门等，俱皆有效。三是食疗法，少林禅医一道不但有其独特的学术理论及行之有效的临床医术，而且特别注重于食品养生。禅医理论认为，用药不如进食，药疗不如食疗。这三种疗法在具体运用中又可归结为吐纳、导引、针灸、膏抹之八字疗法和窍疗法，确实是依据人体之经络气血原理，以化气通窍为目的。少林禅武医三位一体，密不可分，充分体现了少林文化的博大精深。松山禅武医研究院的成立，标志少林寺千年的秘方将揭秘于世，真可谓国士兴，佛士兴，民众之大幸。
上绝壁足迹一堆，寒地传世浇筑千年梦回，脚下隐隐着西屋的月光，会不会惊动了大漠如水，千年古刹流淌的墨一生，寂静山门吟唱着万般寒滋味，三皇在那不变历史的体温，精心呵护着万物众生，相融会风归去，心相随，云已远，暗恋成醉，松山岗换来这千古一醉，风归去，心相随，云已远，念成醉，修行路写何泪，九鼎中永不悔，松山甘露酿成酒，换来这千古一醉，松山甘露酿成酒，换来这千古一醉。